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毛。刚刚下海边去看了一下，看了一下那个水质，好像看着是还不错，应该还挺清的。然后现在准备换一下衣服，就出发去打鱼去。来到地方了，不过今天的水看着好像是有点浑哦。这是新的玩具哦，这个皮筋就给力了。 水好浑啊，肉眼能看得到鱼，但是那机子可能就拍不到鱼。刚看到了好几条，在边上的时候看到水还挺清的。检查就行了。哦，那水太浑了，终于看到一条货。哎呀，东星斑西星斑了，水浑啊，水浑啊，难搞啊！看到鱼了都没机会打，它就一下子就跑了。稍等一下再下去看一下，休息一下。 换点！这里的水太浑了，现在相当于是属于外面了。这里的水应该有个最少都有8、9米深了。然后看这种颜色，还是应该也不咋地。然后这个兄弟先下去看一下。哇，这边水流有点急，赶紧上线！刚刚看到了一群，水流有点急啊，你看。现在那风浪来了，看一下，水越来越浑了。这种水的话，要等它沉淀2、3天，像这种天气沉淀2、3天的话，那水就很清。刚看到了一群哦，打爽了。但是打了2条，然后那兄弟打了1条，打了2条之后，那个鱼就都跑完了。他还在下面，他还不甘心的挖一群，好多啊，应该有10多20条。 那就等他再找，等他上来了，我们就回去了。风浪要过来了，然后等下回去再看一下收获了。到港了，然后鱼上先拿那个潜水服什么的，先拿上去吧。然后现在就把那个鱼拿出来看，难搞啊！大石斑都没看到，不是大石斑没看到，小石斑倒是有一条是那个兄弟打的。等。 叫他回来，问他看他要回来不？他说他还要再找一下，然后又放他下来找了。等下把那个鱼拿过去给他喽。一条这个鱼是他打的，刚刚看到了一群，这个应该有个2、3间，这个应该有个2间，这个差不多也是2间，这个1间，那有个7间、7、8间左右，那就上去了。回到家了，然后老妈刚刚在下面的时候就叫老妈把那个鱼拿去卖了。
还有那个兄弟的一条鱼放在车里面呢，等下再拿过去给他吧。然后我就打了3条鱼，3条鱼应该也能卖个200块钱，200多块钱左右吧。那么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好了，把这个工具洗一下，然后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